后来继续要来讲这个中华控肉饭，前一阵啊猪肉起价，即摆虽然有回一丝啊，但是业者讲也未反映出来，这个成本也是增加，因实在是挡袂牢咯，只好是调起价销，是起5块至10块。规定控肉油金啊油金，顶围啊油一个控肉肉对咧转，一个互人看甲喙烂插插滴。为这阵2粒的控肉铺伫咧烧乎乎的白饭，佮搅一汤匙的肉汁，中华街的阿赞控肉饭生理增加呀。不过，即马店家宣布10月初一卡扣含控肉饭未起价咯。猪价已经跟我涨了2波了，所以我也是撑了到现在。阿赞控肉饭卖位50起到60，贵10块钱。业者讲，惊老顾客惊一条，佮提出1个外贵大公告。所以你感觉起10块还合理啊？合理啊，还可以的，不要涨得太凶就可以。高负这间阿全控肉饭，香味十足的控肉，卡伫咧白饭，肥肉色脆，金色色。豆打豆骨红，咸香口感，侪人爱食。同款优惠，猪肉介绍真一阵啊标贵，10月初一60块的控肉饭，嘛要起5块钱。是，你看猪价有稍微平稳，不过那也是阶段性的而已。对我们来讲，我们自己拿的成本还是一样，没有调降太多，因为都是互相吸收啦。我们跟上游厂商这样互相吸收。根据分林和中华批发模特介绍来看，9月初一分林1公斤99块4，中华100块2。9月16日啊起价，分林1公斤99块半，中华103块1。不过到9月18日6啊落价，分林1公斤95块8，中华98块7。猪肉介绍慢慢平稳。另外一间鱼市场控肉饭业者搁伫咧看，拍卖价格在上升的话，那我就是说在10月还是11月，厂商没有给我降下来的话，那我再来考虑。业者讲起价就是反映成本，若是猪肉介绍继续回稳，就袂起价。不过猪肉介绍若是搁起价，对甲人客讲歹势。Hello， 我是庄慧琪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